暗影妖兽都是 PV， 你真的看懂了吗？后续啊还会有哪些瞎眼的忍者呢？是谁把纲手大人绑在这里啊？这不是那些看视频不白嫖的兄弟们干的啊？要是能出一个这样的纲手时装就好了呀，别的不说，就这颜值谁顶得住啊？兄弟们往后看我的分析啊，肯定会让你们大吃一惊的啊。除了已经上线的侠影赵敏明纲手以及即将上线的侠影兜之外，侠影柱间之前的 PV 里就说了他是武林盟主，但这一次新出现了侠影班呢、啊。而且从这个场面来看，他俩应该是对手，那侠影班有可能是除了兜之外的另外一个反派啊。侠影的柱间和班如果上架的话，我觉得有可能是一个点圈 A 人啊，可以对标一下之前上架的漂泊飞间啊。 TV 里啊也介绍了兜啊为什么要拿红月宝珠，因为啊他小时候是一个孤儿，被这个上一代的大理寺卿啊收养为了义子。哎，无论是在火影还是在侠影的世界，他都是个孤儿，真是先天孤儿圣体啊。上一任的大理寺卿啊不遗余力的培养他，对他也抱了很大的期待，但是随着年龄大哈，记忆力衰退了啊，记不住他了。哎呦，红月宝珠啊能够逆转乾坤，这都才会去拷问纲手。这里注意看他的易容啊，法令纹红眼睛，这不是鼬吗？考虑到都和鼬的羁绊也很合理，难道说以后会出侠影鼬？至于上一代大理寺卿这个老登啊，在火影忍者里面应该也没有出现过，出的可能性应该就不大了。你可以看到当老的大理寺卿啊不认识兜的时候，兜还是留下了伤心的眼泪。至于明年会上架哪个侠影忍者，我大胆猜测一下，会不会是侠影雷影呢？毕竟他这一次在侠影兜的招募动画里已经出现了，而且不是独臂形态，是二臂形态啊，一双手就扛住了万蛇的撕咬，看起来是个玩刀的呀。